众所周知，如今俄罗斯与日本之间的夺岛大战已经进入白热化阶段。在美国的大力支持下，日本不断扩充军事力量，还为此专门成立了独岛小分队，叫嚣着已经做好了武力夺取北方四岛的准备。日前，超过100名的日本右翼军官写下血书向安倍请愿，表示愿意打头阵向俄罗斯发起军事行动，在国人面前做足了姿态。在日本媒体的渲染下，武统的呼声越来越高。然而，还未等俄罗斯对日本的挑衅做出回应，日本的报应就降临了。头号威胁逼近，日本拉响撤离警报，驻日美军进入高度戒备。外媒有报引来了据媒体报道，8月15日开始，日本九州南部就发生了数十次火山爆发，并引发地震。而气象厅表示，后续日本将会迎来更为猛烈的火山爆发。为此，日本拉响了紧急撤离警报，还成立了专门的危机总部，将该地区的危险等级提升到4级。这也意味着所有居民都要准备撤离。据悉，在九州的美军基地也宣布进入高度戒备状态，所有的人员、军舰以及战机等随时准备离港。大家都知道，日本本身就是一个自然灾害频发的岛国，甚至有专家预计，在未来的数十年内，日本岛将会彻底沉没。这也是安倍如今急着从俄罗斯手中夺回北方四岛的原因之一。如今日本因为频发的自然灾害而自顾不暇，想来短时间内是没有精力再提武力夺回北方四岛了。但是在本土沉没的巨大危机面前，难保日本不会孤注一掷，真的对北方四岛动手。一旦事实真的如此，恐怕美国也不会袖手旁观，俄罗斯也是时候做出最坏的打算了。